那些灾民已经等不及了。你听听外面的惨叫，凡是心怀百姓的父母官，都不会袖手旁观。我尊你是平阳侯，也算是皇亲，才放你进来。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谁对平阳侯不敬，下场就如此狱。区区一个平阳侯，就有这等架势，不是太可笑了吗？区区一个太守，却是这等架势，不是太嚣张跋扈了吗？你来就是要教训我呀？没错，我不但要教训你，还要你立即开仓放粮，要你把囤积在府里的民脂民膏全都吐出来，分给百姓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博古郡太守窦权。对，我不只是这里的太守，我还姓窦，是皇亲。我这皇亲，比你这皇亲可有面子、有光彩多了。就因为你姓窦，就可以把官藏的粮堆到府里吗？看来你这府里的仓库都堆积满了吧？想高价卖出谋取暴利吗？外面饿殍处处，人相食呢，你看不到吗？那又怎样？天旱水灾，年年都有，年年都要开仓，那这郡府岂不亏空？这里的事由我管着，你要管事，滚回你的平阳县！大胆！大胆的是你们！平阳侯不过是依仗自己是皇上的姐夫，但是你们别忘，你们平阳侯看到了窦太主还得叫一声姑母，何况太皇太后还在，他就是我的靠山。依你说，权大靠山大就可以任意妄为，就可以为了私利，不管皇上已下旨开仓，你都自作主张吗？是。今天即使是皇上来了，也要念及他老祖母的面子，让我3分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你想干嘛？杀我？杀我呀！给我杀了他！是否连朕也要让你几分啊？说得真好，权大有靠山，皆可肆意妄为。朕现在就下旨，立即开仓，就从太守府开始。诺。陛下，出宫典明日午时举行，宫人名单在此，请陛下过目定夺。陛下，启禀陛下，段仆夜快马来报，在长阳5日，粮灾已经得到缓解，请陛下放心。接下来会继续南行，再回长安。你去处理吧，朕就不看了。诺。等朕批完这些奏折之后，今晚就去掖庭吧。臣这就替陛下去安排。皇后驾到！陛下圣安。啊，起来吧。臣妾知道陛下回宫后通宵达旦批阅堆积下来的奏折，所以臣妾亲自备了饭菜，让陛下可以稍事休息。陛下你累了，再这样下去恐怕龙体违和啊。臣妾伺候完陛下用膳后，陛下再忙国事吧。臣妾定不会出声打扰，只盼能陪在陛下身边。好。你还笑，人家就要骨肉分离了。哎呀，能分几天呢？子夫都走了，你还怕公主不让你出宫啊？哎，子夫，这个呢，是在集市上买来的，物虽轻，但情意重，你要挂在身上，记在心里啊。哼，谁要想着你呀？脸皮真厚。易叔叔，谢谢你。啊，我们走了。娟儿，母亲。
原来冥冥之中，朕与你早就有丝丝点点的牵连。而如今上苍既然如此安排，看来朕的这个决定没有错。子父，你注定就是朕的女人，即使前面有艰难阻力，都值得朕把你留在身边。皇后驾到！怎么只有皇后一个人？皇上国事繁忙，无法抽身，这出宫典礼就由本皇后主持。掖庭宫人恪守其责，克勤于邦，遵礼守制，敏惠柔明。今特予赐赏，以慰其劳，犒其功。皇上皇后恩泽后宫，令宫人归其家，复终身，自其阴驾，天自降福。诸位，皇上驾到！参见陛下。陛下，出宫典礼已毕，陛下劳累，不是说好臣妾代劳就行吗？这些出宫的嫔妃侍女，或服侍过朕，或曾为朕办过事。今日出宫，朕也该亲临话别。感谢诸位报效皇室，忠心事主。今日出宫归家，祝愿以后诸凡顺遂，自其阴驾，福泽长存。皇上起驾回宫。恭送陛下。出宫。只要你和魏姬脚踏出宫门，本公主给你的赏金，足以令你下半生安枕无忧。子父，你别难过了，出了宫门，一切都过去了。见驾。
陛下。起来吧。谢陛下。敢问陛下，召见奴婢有何吩咐？你为何要出宫？是受了威胁，还是被人为难？但愿听你一句，无可奈何。无人为迫，没被为难，更非无奈。是奴婢自愿走的。为何要走？因为奴婢没有留下的理由。两情相悦不是理由，其遗偕老不是理由，难道名分位尊才是理由？荣华未享才是理由？还是日久情疏才是理由？执君之手，同入宫门；伴君之侧，共赏殿宇。岂怪名分未尊？皇宫衣风十足，日子无忧。岂言荣华未享？天子后宫妃妾百千，能得一朝宠幸，已属万幸。岂愿日久情疏？那你给朕一个走的理由。奴婢一无功名，二无家室，实在无法帮陛下建功立业。若贪恋至情，令陛下家无宁日，宏图难展，奴婢罪该万死。这么说来，你是为了朕好。可你言下之意，是说朕得靠后宫姬妾之家世，才能稳妥的当个皇帝，是吗？陛下恕罪，奴婢本意并非如此。可你刚才不就是这么说的吗？既然你这么为朕着想，这么一走不就如你所愿了吗？那你刚才哭什么？朕问你，你哭什么？奴婢为何而哭无关宏旨，只求陛下放奴婢出宫。你这么想出宫？好，你回答了朕，朕满意了，自然让你出宫。为什么回答不出来？是舍不得朕吗？抬头看朕。明明舍不得，却决意要走。走了，朕会心安吗？你当朕是什么人？你以为我孤身在外，不会对你怀猜？没想过玉环归在。陛下，若是你记住我的情谊，就不会为着自己无家室，怕给朕添麻烦，说走就走了。都是奴婢的错，奴婢实在不敢相信陛下思之念之，想归来相见的竟然是奴婢。为什么不敢相信？你可知道，每晨更衣，朕便忆起上衣轩中的纤纤玉手，路上清风吹拂，便想到玉河船上的悠悠青丝。夜里抬头看星，便惦记长安城里待朕守护之人。我刚才见你在出宫人队伍之中有多难受，我好想质问皇后，是否是她逼迫你离开？又
猜想着，难道是朕回来之后，为了如山的奏折没有及时找你，你就失望要走？你可知道，朕心如刀割。陛下恕罪。你的确罪该万死，但是为了你的眼泪，朕可以免你死罪。只是你轻忽朕对你的宠爱，一定要重重受罚。朕罚你这辈子再也不许离开朕。无论什么理由，即使说什么为朕好，朕也不允许。知不知道？奴婢知道。退下吧。诺。怎么连药也不喝了？太医令说这种药要一直喝，才可以养好身体呀。好了有什么用？他眼里心里只有那个贱人。那你更要养好身体，才可以再和他斗啊。斗？我怎么斗啊？明明不去，却又去了；明明看不见，都走了，却又回头看他一眼；明明门都开了，那就让他走好了。偏偏白明又赶上了，天都在帮他，我怎么斗啊？若是天要欺我娇儿，我就要同天斗；如果地要负我娇儿，我就要同地斗。母亲一定不会白白让你受委屈。你要争要斗的第一件事，就是要先养好身体；第二件事，你就是要忍。母亲，你要我去忍一个低贱的歌姬啊？刚才皇上看见那贱人之后，有质问你吗？那倒没有。那不就是了？看来皇上还是顾念这份夫妻情分的。你忍，皇上见你识大体，自然会心存感激。如果不忍，那就军心尽失了。你要好好守候在夫君身边，讨他欢心才是啊。娇儿，如今我们就让魏姬疏于防范，再趁机抓他把柄。这就叫做将欲弱之，必固强之；将欲取之，必固与之。你母亲历经两朝前庭后宫诸般争斗，什么阴谋诡计没见过？还怕对付不了一个无权无势、无谋事的小歌姬？别担心啊！以后，朕要你每日都替朕祭神。陛下后宫姬妾如云，怎能如子夫每日替陛下祭身啊？姬妾虽多，可却只是形势所逼，非朕所要。就如皇后，大家都认为金乌之诺，朕我二人情谊早定，可许诺之时，朕还是个孩童，哪知男女之情？直到遇见你，才知道何谓挚爱深情。陛下，子夫一直有样东西想要给陛下。子夫这一年的心意，全在此丝锦之上。陛下出宫之后，子夫便将思念
化作丝线，从抽丝到调丝，再到织出丝锦，再用丝线将这国土一一绣上。边绣边想着陛下身在何方，在做何事。这是我国，盛夏之时，恶殍处处。朕在此开仓赈灾。你说过，儿时曾因天灾流离失所，此乃池阳。隆冬之时，漫地飞雪。朕在此发放寒意。夜深人静之时，就想起你首次在宫中过冬，孤苦伶仃，是否能穿暖吃饱？子夫一切都好，只是想陛下。幸好绣着绣着，陛下的天下尽在其中，仿如看到陛下君临天下。君临天下，这天下天灾人祸不绝。这次外巡，让朕对百姓生活之苦体会深刻，所以现在，朕一定要改革朝政，整肃宗亲大臣的歪风败气，拿他们的不义之财来富民强兵，防御外敌。陛下，到那时候，朕便要与你踏遍九州，到此图上的每一个角落，亲都百姓，和乐富足。那子夫也要在这图上绣一个和字，祝我大汉天下和乐富足。好，你既贺朕天下和乐，朕也赠你禾场乐剧。陛下，陛下恩准沈家陪在子夫身边，以示厚恩，子夫就不需要。白明，在。传朕谕，为子夫田禾乐意，绘制兰心，即日起赐居兰陵殿。诺。哎呀，这和以前就不一样了，哎，是不是？这回就好了。哇，哎呦，真是华丽呀！哎呀呀！你看，哎，这边，你看，哎呦，真好啊！哎，你看这啊，子夫，这里精致素雅，真与你相称。皇上真是有心思呢。我就说皇上记挂我们子夫，爱屋及乌，连我和易老头都跟着迁进新殿，可见我们子夫多得宠啊！肯定很快就要封夫人了。哟，之前不是说什么帝皇无情吗？你知道什么叫此一时彼一时吗？就知道挑人错处。你呀，先好好读书，长点见识吧。其实我觉得这次啊，还真的是多亏了易叔叔，要不是他送给子夫挂饰，引得皇上回头看，说不定啊，子夫出宫了，皇上也不知道呢。歪打正着走运罢了，而且是借的子夫的运。无论如何，都要谢谢易叔叔。哎，听到没有啊？听到没有？这才像话嘛！姐姐，看我带谁来贺你？段大哥。魏姬，段大哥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刚从南方回来。听说你之前要出宫。都过去了。这兰陵殿看起来不错，简直是好的没话说。段大人，您回来的正是时候。今天大家啊在这设宴，贺兰陵殿的新主，我们个个都会下厨做菜。今天啊，就把自己的拿手菜煮来一同尝一尝。好。段大哥，你也留下来吧。今天啊，姐姐亲自下厨，肯定有咱们俩愿意吃的杏花糕了。如果大哥要不在的话，我可就全吃了。好，难得一回京就有子夫这桩喜事，我就和大家热闹一下吧。好。哎，段大哥，你南巡回来，一切可顺利？还算顺利。我刚才进宫把赈灾的事情禀告皇上，皇上心怀大志，要立久安之策，助民解困，决一平义务将，军粮均富。这样是好，可是行得通吗？
皇上说可行，而且势在必行。只是这旧制年深月久，里面利害关系根深蒂固，阻力也必会极大的。皇上说是军粮军赋，分明是要打击百官利益。说到底，皇上此举还是要掌握朝政，挑战太皇太后。的确如此。如今皇上以疏解民困为理由，太皇太后怜悯苍生，未必会反对。大人，舅父有事吗？臣启来密报，吉安在河南开了粮仓。岂有此理！河南郡太守陈契，那岂不就是窦太主的夫君，唐一侯的亲侄子？吉安也真是够大胆的。陈契已说明粮仓中是军粮，他连军粮也敢动，才叫胆大。吉安不是去河内视察火灾了吗？怎么去河南开仓？谁命他开仓的？肯定是脚趾擅开呀。舅父，你刚才说这是密报，那么皇上可知此事啊？此事皇上应该还不知情吧？那就即刻行动，时恐有变。什么调度困难，纵容贪赃，其实都是在互相包庇。这些宗亲争权夺利，就说是刘家、太皇太后、窦家等，还有皇太后王家，爱到自己的利益时，谁还顾念自己的亲戚？陛下息怒！息怒，这关乎天下安危、百姓生死的事，何以息怒？你们谁都不许再插手！陛下，怎么了？又是谁来求见？要朕体谅这个照顾那个？是丞相许昌和御史大夫庄清宅，还有宣。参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丞相你好，新政细节没有？陛下，臣等有要事要询。说。不知陛下派业者结案，持节出使河南，可是？什么河南？河内火灾连千户，百姓流离失所，朕特派结案去视察。丞相是为新政奔走，把地方赈灾抛诸脑后，还是另有深意？臣不敢。只是地方官员报称，结案在河南，持节逼令河南太守陈契擅发官仓军粮。既然是陛下派吉案去河内，看来吉案在河南的所作所为就是交旨了。臣正是交旨，罪臣吉案，拜见陛下。吉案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回陛下，臣这次解河内灾民之困后，回京路过河南，见河南水灾缺粮，饿殍遍野，导致父子相食。臣权宜行事，持节发河南仓粟，以赈灾民。陛下，吉案既是赈灾，情有可原。吉案放的是军粮，陛下，兵法云：军无粮，则必亡。够了！臣大胆，但不能不谏。只恐陛下日后政令不通，军威有损呐。臣宁伏法，以挽军威。来人，将吉案下狱戴罪。陛下，一个小小的吉案已能随便开仓，若新政一出，货粮周转，朝廷鞭长莫及，恐怕天下官仓尽开，这政令万万出不得呀。陛下，是子夫琴艺不精，琴音不妙，未能让陛下忘忧解愁吗？要不是你的琴音，
朕的怒气早就把朕憋死了。来，子父。朕还是皇帝吗？陛下为何这么说？帝皇号令天下，管治百姓，可朕这个皇帝却连朝臣都管不了，政令连未央宫门都出不了。人难免都会偷安懈怠，让自己过得舒服些。陛下要改革，大家自然心生恐惧，想要固守旧制。但以陛下的才智，有什么能难倒陛下的？是吗？子父初见陛下之时，陛下还不尽了解民情。现在呢，陛下已是多次出巡、体察民情的亲民皇帝了。还是子夫最知朕的心呢。陛下怎么了？若朕真有应对之策，却要陷你于难，你愿意助朕吗？陛下是子夫的天子，就是子夫的天，能为陛下的千秋大业尽一份力，无论如何，子夫都愿意。好，这几天朕想在你这兰陵殿静思，不要任何人打扰，只与你的琴音作伴。皇后，请容奴婢痛传。皇后，皇后，请容奴婢痛传。皇后金安。魏姬，本皇后是来送糕点给皇上的，你让开。皇上正在歇息，奴婢不敢打扰，还请皇后恕罪。莫非皇上身体抱恙？春玲，去传太医令，我要去看看皇上。诺，你敢拦皇后？皇上有旨，静思期间不许任何人打扰，还请皇后先回。若皇上召见，奴婢自当亲赴交房殿请假。你说什么？别以为你得宠就可以得意忘形，我可是皇上的正妻，我要见皇上，岂是你这个下人能阻挠的？给我滚开！奴婢虽是下人，但皇上是天子，也是奴婢的天。皇上要奴婢守住此门，奴婢绝不能退半步。放肆！滚开！奴婢身负皇命，还请皇后自重。哼！皇后乃后宫之首，应该母仪天下，还请皇后谨遵圣旨，以作表率。等皇上出来，看我怎么惩治你！皇上是天子，也就是奴婢的天。皇上要奴婢守住此门，奴婢就绝不能退一步。奴婢身负皇命，请皇后自重，谨遵圣旨，以作表率。你的女儿，堂堂大汉的皇后，刚才就被他挡在他的门外。你叫我忍，结果我却如此受欺负。你是不是说皇上在兰陵殿闭门不出，连你都不肯见啊？哼，那很好啊。好？怎么好啊？皇上只顾着和那个小贱人同乐，连见我一眼都不肯，还吩咐那个贱人来挡我。这才好啊！真是天助我儿啊！皇上留在兰陵殿不出，越久就越足以构成魏姬魅惑圣上之罪。哼！莫西王下，褒姒灭周，女子祸国，素来是历代皇帝甚为忌防的呀。母亲说的是，这件事情要是让祖母知道，看他怎么收场。哎，你可先别着急，还要忍啊！你现在只管好好孝顺祖母，侍奉在侧。再过几天，让人看看哪一个是贤德皇后，哪一个是妖媚姬妾。到时候祖母自会为你做主的啊！
皇帝连日闭门不出，我昨日召见他都没来，今日又不早朝，实在叫人担心呢。皇上心政受阻，应该只是一时之气，所以才会。一时之气，过这几天也该闹够了。禀皇太后，马车已备好。走，去兰陵殿。女儿啊，你一直和皇帝亲厚，魏姬又是你一手提拔的，你要想办法把你弟弟劝出来，否则这事让你祖母知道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祖母也是很疼皇上的，只要跟祖母好好说明，祖母她也不会。只怕有人添油加醋。魏姬先前与皇后母女风波不断，我听说这魏姬连皇后都敢拦阻，我倒要看看，我这个皇太后去，她敢不敢拦？走。段大哥，你回来了，事情办太顺利吗？一切都很顺利，就是担心你这里的情况。段大哥放心，我能应付的。子夫，皇太后与平阳公主来了。皇太后驾到！参见皇太后，参见公主。都起来吧。谢皇太后，谢公主。皇上多日闭门不出，皇太后担心皇上龙体，过来探视。魏姬，去把皇帝请出来。请皇太后恕罪，皇上不想见人。皇帝连亲母都不见，还是你不让皇帝见？请皇太后恕罪，奴婢不敢。魏姬，宫中谣言已起，说皇上沉迷声色，荒废政事。如若事情闹大的话，只怕会玷污皇上英名。皇上并非沉迷声色，只因朝事不顺，心情烦躁，才会闭门静思。还请皇太后、公主明察。皇帝既是心烦国事，平阳，你进去替亲弟分分忧。皇上这几日胃口好吗？皇上吃得香，睡得好，身体安康，就是怒气未消。母后，以往弟弟心烦，都是食不下咽，睡不康宁，每每要策马出外，奔跑涉猎才能舒坦，但如今却一反常态。而且，此人乃跟在皇上身边的七门仆射段宏，此刻却持剑在此。孩儿相信，这该是皇上的安排，未必就是贪恋美色。母后，还是等皇上出来再问吧。我愿意等。太皇太后可不一定就此作罢。太皇太后驾到！参见太皇太后。恭迎太皇太后。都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参见皇太后。平身。谢皇太后。母后，母后要想见谁，去把他召到长信殿便可，何须移驾到此？多日不见皇帝，再不亲自来巡，恐怕就见不到孙儿了。彻儿是忧心国事，皇帝一心为国，是件好事。但国家大事不能轻率。许昌他们反对推行新政，也只是谨慎行事。皇帝听不进去也就罢了，可是现在居然不上早朝，还久居妃妾殿中，这像话吗？娇儿，
你亲自去请你夫君出来，和许昌等众臣子当着哀家的面好好聊聊国事。祖母，上次我要去，被指不自重，这次我可不敢去，怕有损皇后威仪，伤了皇后的体面。说这话就不失威仪吗？你是我大汉的皇后，大汉后宫有什么地方是你皇后不能去的？诺。好妹妹，先国而后家，皇上乃一国之君，既然已经下了圣旨，不准打扰，如果贸然闯入，恐怕不太好吧？公主是真怕违抗皇命，还是存心包庇假传圣旨之人呢？哼，我差点忘了，此殿的主人不久前还是平阳府上的歌姬呢。既然皇后不能内进，那就让我这个当姑母的长辈亲自进去请皇上吧。姐姐，平阳这孩子做事一向谨慎，他不可能会包庇人。倒是彻儿，他的秉性你是知道的。彻儿闹脾气不出来见人，是他不对。可是这么多人，硬是要逼他出来，叫他如何自处啊？哼，看来要哀家亲自去请了，看谁还要阻拦，谁都不许跟着。秋萍，走。诺。等等。哪来的拦路狗，竟敢冒犯太皇太后！西门仆夜断虎，奉皇上圣谕，阻止任何人进入兰陵殿内室，强闯者斩。圣谕，你知不知道此乃皇上的亲祖母，就是皇上亲临，也需称臣服命啊！啊！无论是谁，臣识君之路，只知死守军令。好，你既然一心求死，哀家就成全你。来人，拖下去斩了！够了！求太皇太后开恩呐！段仆夜确实奉了皇命，并非存心冒犯，求太皇太后开恩！求太皇太后开恩呐！你这个妖女，迷惑皇上，还假传圣旨！来人呐，将魏姬一并拉去处斩！通通拉下去斩了！太皇太后！混蛋都不要！皇上不在兰陵殿。皇帝在哪儿？孙儿在此。参见皇上。都起来吧。是皇上。太皇太后金安，皇太后万安。太皇太后，孙儿离宫，亲自去了河南，查吉案开仓之事。既是查案，光明正大，又何必故弄玄虚？彻儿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苏母母后，河南太守陈器告吉案，擅发军粮，孙儿深觉不妥，但不想奸臣有机防范。只有假以闭门，暗网查查。朝臣指吉案，擅发军粮，引致军心不稳，所以孙儿执意到边防查查，却发现李将军，臣在。你来说。禀太皇太后、皇太后，臣带兵镇守边疆多年，多是本郡征粮。甚至兵将自耕，从未动用经济3合粮草。河南太守陈器诬告吉案，其实是记恨私卖储粮，谋利不成，却罔顾受灾百姓的性命。孙儿已把如此奸佞之徒就地正法了。杀得好！另外，路上查知，济川王刘明称上贡之物受损不能缴。其实私相授受，更杀害欲告密的中尉。孙儿深知祖母仁厚，不忍杀宗族子孙，故派段宏传旨，
废弃王位，贬为庶人。不孝子孙，死不足惜呀！难得皇帝仁德宽厚啊！孙儿先前出外视察，也知道有官员以权谋私，没想到狂妄至此。如今终明白陈契等人为何陈词激昂反对新政，原来是怕新制之下难以与官员疏通，无法中饱私囊。孙儿此次要还吉安公道，更要推行新政，严查所有郡国官员的贪赃之事。太皇太后，陛下，臣等定当尽早商定新政细节，也商讨一下将来军饷的运送。朕觉得由金鸡供应军粮，免地方重担也是好事。李将军，就请你与众卿下去好好商议。臣等告退。吉安留下。臣在。段宏。臣在。魏姬。奴婢在。堂下三人，一个擅自开仓，一个挥剑犯上，一个隐瞒顶撞，又该如何处置啊？其实都是孙儿。哀家不是问你，是问那个连皇后也敢阻拦，哀家的懿旨也敢违逆的人，是不是三个都该死啊？嗯。回禀太皇太后，奴婢以为，一个该赏，一个该放，一个该杀。那哀家问你，谁该赏，谁该放，谁又该杀呢？说！臣以兵刃对太皇太后，罪该万死。臣脚趾开仓，牵连段仆射与魏姬，臣该死。孙儿，让魏姬说。回太皇太后，百姓饥寒则不畏死，不畏死则弑君之危莫如，天下乱之始也。吉安虽交之有过，但其放粮之举，抚黎民于水旱之患，止祸乱于未发之前，显皇上以仁德之名，应记一功，功过相抵，该放。那谁又该赏呢？昔日，宋国被楚国围攻，解阳受晋景公之命救宋，不料途中被楚庄王擒获，反要他复宋劝降，解阳假意答应，脱险后却宁死也要从晋君命，而被楚庄王。解阳坚持承命为信，最终楚庄王赦之，而晋君绝之。今段宏受皇命，背礼而承命，忠君而信诺，该赏。那该杀的，就是你了。兰陵殿闭门拒客，虽是对君上守诺，但欺瞒太皇太后与皇太后却非圣意。奴婢作为臣下，作为晚辈，令两位太后奔波伤神，难辞其咎，该杀。说得合情合理呀，母后。如此说来，吉安是该放，段宏是该赏，哼，魏姬是该杀。祖母，魏姬助孙儿查办奸佞，虽然欺瞒两位太后，却情有可原。好一句情有可原呐！那皇帝的意思是，这魏姬是该赏，更该放了。既然只是情有可原，
而不合法理孝道，自然该罚。就罚魏姬1年内不予封号，着令继续学习公规公礼，以彰显太皇太后仁慈。好，好，好，彻儿，那2个人又该如何处置呢？即按开仓赈灾，功过相抵，迁为荥阳令。段宏冒死守命，忠信可嘉，赏金500。你等3人还不快谢恩？谢太皇太后，皇太后，皇上隆恩。温凉恰宜，果甜浓郁，酒香四溢。彻儿果然长大了，再不是祖母强拉硬抱都坐不住的毛躁小子了，越来越有人君之仪了。是祖母教导有方。这一口温酒，只是水、火和果肉的交融，尚且要细心慢煮，何况错综复杂的国事呢？祖母是指孙儿处置以权谋私的陈气和刘明，太过分。奸佞之臣，杀以警重，处置得宜，皇上统帅百官，管理朝政，君主立威，更是无可厚非呀。谢祖母，孙儿今后定当尽心尽力，让百姓依风始祖。彻儿有此决心，祖母就放心了。把你祖父与父皇的基业交给你，只是立国策，不同于执法，不能一步登天。祖母还是不赞成孙儿除旧弊，行新制。治国如饮热酒，喝得过急只会烫嘴伤身，先小尝室温，不急慢饮，才能暖胃怡情。是，祖母。祖母并非要阻你行事，只是哀家身历3朝，深感人心难测，众志难统。为君者若不谨慎，不得百官拥戴，往后的事只会更难呐。孙儿明白，那孙儿就不着急，先找个郡，试行新政，行之有效，再广而推之。这酒真是越饮越香醇了，酒好，心情就舒畅。哀家倒是颇想听听曲儿了。白明在。备琴。诺。来，叫。这几天我一直在嘀咕，怎么不用我进寝室？皇上既然在，收拾整理不是更需要用人吗？
哎呀，原来是这么一出戏呀！说明你这个人信不过，怕你知道了会坏事嘛。你又信得过？你又知道皇上一直不在吗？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，是我害大家惶恐不安了。子夫跟段大哥这次能够平安回来，大家就应该好好的、开心的庆祝。今日能够庆祝，最要感谢的是段大哥。如果没有段大哥舍命拖延，子夫啊，早已成为刀下魂了。我只是受了皇命，都是都是魏姬在危急关头舍身相救，段某敏感妩媚。我视段大哥为亲兄，莫说段大哥是为我而犯险，就是你遇上危险，我也断不能坐视不理。好了，姐姐，段大哥，你们这么客气干什么？我们就是一家人嘛。我无亲无故，你们确实就是我的家人。就是嘛，我相信终有一天，一定会与父亲团聚的。其实段大哥跟我们互相照顾，大家早就像亲人了。对，像亲人一样。为了亲人，为了一家人，叫。魏姬，皇上召你现在到飞长殿见驾。有劳了，我即刻过去。如今皇上才是我们子夫最亲的人呢。哎，我们全都是亲人啊！子夫，你快去吧，我们继续啊！叫，来，叫。虽然暂时没有正式封号，但喝过这杯酒之后，你我就是夫妻了。陛下怎么能这样讲？陛下的正妻是皇后。皇后，名分上确实如此，可在朕心里的是你。当初叫你闭门拒客，实在是迫不得已。当时朕一想到你会为这事免不了受些罪。这怎么算是受罪呢？你几乎连命都丢了。可陛下不也赶得及回来救我吗？看，我完好无损，丝毫无缺。子夫啊，在我心中，不管名分如何，你才是我相知相交的妻。皇后是皇帝的正妻，而你，但愿与你放下身份，做一对朴实绵长、互相扶持的平凡夫妻。朕出宫体察民情时，见到有老妇将罗英视为珍宝，舍命相护。细问才知，民间视此物为女子出嫁的象征。我就命知事做了一条送给你。在子夫的故乡，女子出嫁，母亲会一边叮嘱，一边为心腹系上罗缨。只可惜，子夫没有这个机会了。你当初进宫的时候，连个正式的仪节都没有，这罗缨就聊作弥补吧。子夫为我系身，我为子夫系罗缨。陛下，当年高祖皇帝与戚夫人也曾以五色缕相机定情，名为相连爱。
送你此物，也是以一缕细丝，皆系你我一生情分。但愿执君之手，扶持到老。如今朕内有贤妻支持，祖母信任，外有段宏吉案等忠臣守护，朕定要有所作为，不辜负你们的舍身相助。叫你来，是因为太皇太后赏赐了这上好的菊花露，想让你也尝尝。谢太皇太后，谢皇太后。这花露之味，入口时一苦一涩，可待此味蔓延后，甘饴之味也随之而来。魏姬，你入宫后也经历了不少风波，辛酸苦楚比比皆是，如今也算是苦尽甘来了。奴婢本是一名歌姬，从未想过要博取何等尊荣。今日能坐于花海中，与皇太后和公主共饮花露，已觉万幸。你若喜欢，这汤露我便悉数赏你。既是赏你的，还不快谢恩？谢太皇太后，谢皇太后。这层层屋檐，一殿隔一殿，离皇帝所居的飞常殿看似不远，可大多数人却要走上几年，甚至几十年。高祖以来，后宫佳丽多不胜数，可真正能得圣宠的，又有几人？有些人总能捷足先登，有些人紧追慢赶，却难以窥见帝颜一面。魏姬能有幸得皇帝专宠，这固然好，但也别开心过头。可知道，正因如此，你便成了众矢之的。奴婢指望可以服侍皇上，实不敢专宠。奴婢感激皇太后提点，自会谨言慎行，与他人以心相待，以求和睦共处，避开一切纷争。我跟皇太后都明白，你从来无心起争端，以后你事事小心就好。奴婢知道。说实在的，我最看重的是皇帝的安泰。若他一边为朝廷操劳，一边又要为后宫烦心，3天2头为一个宠妃奔走筹谋，这成何体统？母后，奴婢谨记教诲，定不会再让皇上烦心。奴婢虽无力掌控人心，却有心掌控自己，绝不会出位僭越，恃宠生骄。望皇太后明察。这就好。思和在。看船备好了没有？诺。今天风和日丽，皇太后有兴致想去游河。魏姬，你也来吧。谢皇太后。母后与子夫同坐而已，登船游湖，还赐了祖母赏的花露。我也总算在回府之前，帮弟弟了却了一桩心事。不知弟弟打算如何答谢我这个姐姐呢？姐姐为我劳心，我自然是要谢。只是这次赏的另有其人。敕命平阳侯曹石修建建章宫。圣旨早已经送出去了。我想姐姐想要的就是这个。弟弟真是深知我心啊！一如姐姐明白弟弟的心一样。早前我以平阳侯名义出宫，
多少知道姐夫在外面的名声。平阳侯祖辈自大汉开国以来，功若秋山，绵绵不绝。可到了姐夫这代，我虽身为公主，也只是女流之辈。这天下事能为他张罗的，我都已尽力。恨就恨他胸无大志。我给姐夫这差事，对了他的长处，又有功名利禄在前，他不会不勤恳对待。希望这次他能好好为汉宫建立功绩，延续平阳府名望。也为姐姐争口气嘛。你这个姐夫，也就懂这亭台楼阁、水榭轩廊之事。弟弟用心良苦，姐姐真不知道说什么好。请受姐姐这一礼。哎，姐姐别这样。姐夫好，便是你好。姐姐好，弟弟就安心了。啊，对了，子夫的弟弟卫青不正在建章宫任职吗？他出自平阳府，而且熟知你姐夫的脾性，也算精明能干。不如让他也参与其中，也方便替你姐夫办事啊。我也觉得他不错，就让他协助姐夫吧。弟弟只见过他几次，便觉得他不错，分明弟弟是爱屋及乌。卫青真应该庆幸有一位好姐姐，才能够得到陛下的器重。我不是也有一位好姐姐吗？手工要精细一点啊！好。月娥，在。一会儿你跟陈裁缝去挑布料，要最好的绒圈棉。本侯既然担了修建建章宫之职，这行头嘛，不能太过寒酸老旧，要最好最贵的，方能衬得上本侯的身份。诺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呀？啊，这种有缺口的枣也能端上盘来？平阳侯是皇上器重、委以重任的，侯府一事一物都要精致完好，才不失威仪。奴婢知道了。我将要去建章宫办事，不免忙碌。你们如此怠慢，全部机灵，如何替我侍奉好公主啊？啊，君侯，君侯，公主回来了，是吗？哎呀，太好了！你们去打扫别的地方吧，我待会儿再去查验，不能有一点灰尘。出去吧。诺。夫人辛苦了。皇上的圣旨果然已经传下来了，今天早上就到了。哎，来，坐坐。夫人定是为我下了不少功夫。夫人啊，我实在担心你奔波辛劳，怕你伤了身子，又怕你惹怒了两位太后，真恨自己没陪你去啊。事情反正已经解决了，难得弟弟赐你这份差事，你要好好珍惜这次机会啊。夫人放心，为父一定效仿高祖丞相萧何，当年修建未央宫的雄心壮志，修起一个焕然一新的建章宫。我不要你做出什么丰功伟绩来，只求你踏踏实实、勤勤恳恳，也总算没有白费我为你筹谋的心思。为父知道。啊，夫人先在这里歇息，我已经叫人备了汤沐，做好酒菜，待你梳洗更衣后，我们在偏室边吃边促膝长谈。我还特意吩咐叫人准备了你最喜欢的京酱酒和熊掌豆腐呢。好，我都依你。夫人，你清瘦了。你身为公主，自从委身于我，便一直为我筹谋。我曹石也不知何等福气，能娶得如此贤妻。只要你做好这份差事，不辜负皇上的厚爱，我便宽心了。
我曹氏这辈子没什么值得自鸣得意的，除了你。若上天堪怜，让我先你而去就好了。要不然，没有贤妻，怕我曹氏也独活不了了。哟，妹妹这是在做什么呀？见过两位姐姐。妹妹采花做些香囊，原来是做香囊讨皇上欢心呐。你看，我们就是少了妹妹这份心思，怪不得不如妹妹那般得宠呢。姐姐误会了，妹妹做的香囊是送给姐姐们的。真的？真有那么好？妹妹可真有心思啊！哟，宫里什么时候多了这种贱草？就是啊，贾姐姐，你看这些草，渐生渐养，随处生在荒山僻野之中。即使有花，花色不艳，姿态不娇，实难跟宫里的鲜花相提并论呢。妹妹拿这些给我们做香囊，是想讽刺我们吗？这花虽然生在荒野，但是香气逼人，民间都是用它们来缝香囊的。这儿轮得到你说话吗？张嘴！诺，哎，你们不要太过分了，姐姐，姐姐放肆！皇后万安，免礼吧。谢皇后，真是目无尊卑。就是一个小小的下人，居然敢顶嘴。皇后，他们不光讥讽后宫嫔妃，还犟嘴动手。这次非得重重教训他们不可。哼！你说，我是该教训他，还是教训你们啊？你们两个已经入宫多时，都是有身份的人，居然在大庭广众之下不顾身份，故意刁难他人，吐口舌之争容易，羞辱别人也容易。可是，这是后宫的相处之道吗？是皇上愿意见到的吗？本皇后来了，你们还要搬弄是非？你们眼里还有皇上，还有我这个皇后吗？皇后恕罪。你们刁难的是魏姬，应该向她赔罪。请皇后不要责怪两位姐姐，她们也只是把心里的话说出来。她们说的没错，奴婢也觉得山花难比宫花艳。他们只是想教导奴婢宫里的尊卑礼数，奴婢受教了。奴婢只求与大家和睦相处，结姐妹之情。果然是皇上心坎里的人，宽厚又知大体。你们两个，与其花时间多嘴饶舌，还不如好好去养养性情，修修品德。臣妾谨遵皇后教诲。以前我们只是有些误会，正如我所说的，后宫纷扰，非皇上乐见。以后我们就好好相处，再无芥蒂，一起弑君，好吗？奴婢不敢当，奴婢只求皇后能明白奴婢的心。放心，其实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既能帮皇上分忧，又善待姐妹，为我分忧，就是我的好妹妹了。从今以后，我不想再听到后宫有争斗宫劫的传言。大家要同心同德，互敬互重，服侍皇上，知道了吗？谨遵皇后训诲。哎，过来过来，啊，来过来过来，放这儿啊。小心啊。知道了。母亲，这些全是皇后送过来的，没想到吧？
佳儿，礼物都可以照单全收。只是食物嘛，我可就不敢吃了。谁晓得里面有没有？你不要命啦！易叔叔，易叔叔，没事吧？我本来有命呢，被你这么一拍呢，我就没命了。我不是怕它有毒吗？嘘，皇后所赐的，你竟敢说有毒？嘿嘿，你放心，如今什么形势啊？皇后哪敢惹是生非啊？要真是这样，不就和你一样傻了？吃啊！喂。这个世道可真够现实的。太后刚赐了子夫花露，游了湖，皇后就马上见风转舵，来拉了我们子夫了。哎呀，你看事情真简单呀！哎，你看啊，就像这流心糕，外皮虽然是甜的，但里面的馅儿呢却是咸的，表里不一呀。所谓拉拢呢，当中大有文章。易叔叔，那会是什么文章啊？嘿，我女儿问你话呢，你说呀，答不上来啦。好啦，是什么文章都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，我跟他们终于有机会和平共处了。我相信假以时日，诚心以待，他们会接受我的。是。接受他？哼，我看到他就想吐。我堂堂一个皇后，竟要讨好一个佳人子，还要以姐妹相称。如今连太皇太后、皇太后都对她另眼相看，我们怎么好再从中作梗？那些环差耳道也很贵重，真是便宜了他。如今你跟皇上之间的隔膜渐深，你就不得不忍上加忍啊，娇儿。想不到这个贱人如此有心计，先是甘丹、狐媚妖姬这污名，一个翻身，原来是替皇上办事，还一副委屈可怜的样子，功他全领了，我输得好不甘心啊！要论输赢，现在也太早了。他既然故作大方得体，你就要好好利用啊。现在他就是带你回到皇上身边的小舟，你暂且当他是一条船，用完即弃不就成了？可是我一想起他那故作善良的模样，我就觉得矫情。什么和睦？讨厌！后宫要是能和睦，那猪狗都能升天了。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！母亲，好痒啊，越来越痒，我受不了了。哎呀，这玉燕粉是薛御医祖传的秘方，韩嫣说当年曾轰动民间，让不少本来无所出的都能怀胎，十分的有效。可是母亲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太痒了。哎呀，就算受不了了也要忍啊！你若真的想把它压下去，现在就只有一个字：忍。好，待我怀上容易那天，我一定要那贱人百倍偿还。你在画上贴上这些雨点是什么意思？望陛下雨露均沾。你就是喜欢将我推给其他人吗？浇花翠叶得成雨露，才能开得艳丽，宫中才能美景长存吗？我知道你识大体，可我也不想你心里难受。不会的，子夫只想宫中和睦，这样陛下才能真正无后顾之忧啊！贤惠如你，怎会不叫人动心呢？即使雨露均沾，满庭花轿，我还是想让你知道，我也只会住一株幽兰。启禀陛下，皇后求见。陛下晚安。参见皇后。
起来，起来！臣妾不知魏姬也在此，阻扰了陛下与妹妹。无妨，朕只是在作画，遂传魏姬来试酒。这里繁花似锦，难怪陛下有此雅兴。臣妾刚得了一盆晚香玉，此花只在夜间盛开，芳香浓郁，想要陛下一同欣赏。啊，要不魏姬也一起去吧？奴婢谢过皇后，今日奴婢身体不适，想回去歇息，还望陛下皇后恩准。既然累了，那就好好休息。那你先回去歇着吧。诺。看着皇上和他人而去，心里很难受吧？不舍是有，没有难受。刚才卫青来过了，提起你们母亲的寿祭，说今年兄长姐姐们回长安，问你能否相续。没想到，这么快1年又过去了。去年就没赶上，那今年……自从我们一家分散各地，每年就盼这一天，与兄姐们共聚天伦。你就别想那么多了，深入宫门那是说出去就能出去的。可是我真的很挂念他们。子夫啊，去年出不去是因为皇上不在，可今年皇上在宫里，而且他现在还这么宠你，这么疼你，只要你跟他求情，他一定会让你出去的。说的也是啊，我常占帝宠，已经惹来不少怨怼，岂可再恃宠生骄，坏了宫中的规矩？姐姐，我这个好，香气浓郁，是桂花香，真不错。我这个才好，颜色鲜艳，是芍药吧？我最近啊，总觉得头痛眩晕，目赤肿痛。有了你这菊花香囊，散风清热，看来很快就会好了。你们手上的都不及我这地黄香。是啊，皇后何等尊荣，就只有地黄香才能相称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你这个是吗？这里好热闹啊！参见陛下。都起来吧。谢陛下。今日月圆，皇后既邀大家晚膳后赏月，皇后是主。朕刚才不让通传，就是不想打扰你们的兴致。你们手上拿的是什么呀？魏姬好厉害呀！她亲自采花，为大家缝制香囊。更难得的是，每个香囊都不一样，是依妹妹们的喜好特别缝制的。你倒花了不少心思。能合姐姐们的心意就好。你看我们这么高兴，就知道你的心思没有白费。陛下，这回妹妹该赏了。那皇后认为该赏什么？只怕金银财宝入不了妹妹的眼。那日我见一侍女躲在一角哭泣，一问，原来是私家。魏姬进宫以后，从未探望过家人，想必魏姬也是个恋家之人。陛下可否恩准魏姬出宫，与家人团聚呢？
不可。毕竟他还只是家人子，不能因为他破坏了宫里的规矩。还以为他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。哼，没想到，这比起你等他出宫以后由你趁机独占皇上，还要更加让人宽心啊！可不是，皇上回绝他的时候，他那不可置信的表情，哼，我想想就开心。娇儿，你也别太放心了。皇上这么回绝他，倒不太像平日的皇上。哎，会不会？皇上始终是皇上，怎么会专宠一人？等过些日子腻了，自然就会换人。可是皇后始终是皇后，她说过不会离弃我的，这诺言看来真能守下去。当然希望皇上能够信守诺言，但你一定要怀上龙胎，生个皇子，这样你的皇后之位才能更加稳固。我知道，母亲，这玉燕粉好像越来越痒了。这次啊，薛姨加重了配方，药力更强，你可一定要忍。母亲你只管放。那卫子夫看来是朝不保夕，待我有了龙印，看他还怎么风光。好。还差易叔叔的烤肉东西就齐了。不知道卫青他们买了什么酒祭母？皇上这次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连皇后都开口了，他居然还是不许。依我说呀，男人都是一个样，心肠硬，再疼再爱也只会跟你讲规矩。也不能怨皇上，毕竟他是一国之君，万事都要顾虑周全。我现在有你们母女陪我一起祭母，也很好啊。祭拜之后，我们要痛快的吃喝，母亲要看着我们开开心心的。花椒烤肉来喽！哎，其他东西准备好了没有啊？好了，都好了啊。先去蔚兰亭那边叫酒拜祭。哎，走。魏姬，皇上召你现在去湖心亭，魏姬今天恐怕难以分身了。诺。闷吗？不闷。看来该奏乐助兴了吧？诺。我虽然不能破例让你出宫，却能召他们进宫，所以一直在暗中安排。那天的交房殿，皇后提出让你出宫，我也曾犹豫，要不要继续隐瞒你。如今看到你惊喜的模样，我就知道当日的决定是对的。
这次你安排得很好，朕要好好的赏赐你。其实臣也没做什么，只是待魏姬离开了，跟奕寒、喜娘说了声，他们就配合布置了。朕不是说这个，若不是你，朕不会知道他与家人1年1聚之事，也不会看到他如此爽朗兴奋的笑容。臣只是偶然从卫青那里得知，向陛下一提罢了，没想到陛下会花这番心思。这番心思值得花。当时朕回绝了让他出宫，看到他那么失望难受的模样，就觉得心痛，几乎都要把事情说出来了。幸好陛下没有说，要不然就没有魏姬现在的惊喜和高兴了。这份雀跃，必永存他心间。这也不枉朕陪他难受多时。臣不阻陛下家宴，先告退了。好。你们别拘谨，今日是魏家的家宴，就当朕来沾光好了。你们就像刚才继母之后，姬月唱歌时那么畅快自在就是了。朕先敬你们一杯，喝过这杯之后，大家就像家人一样，畅所欲言。谢陛下，谢陛下。好了，都起来吧。叫！你们刚才唱的那首歌谣很有意思，是民间常唱的吗？是我们乡间一位夫子编的，好让学生们容易记得他所教的处世之道。他教得很好，要是天下人都学他的处世之道，那就太平了。这夫子还在吗？朕真想重重赏他。那回雨灾，各自逃难之后，就没有人见过周夫子了。真是可惜啊。那除了周夫子这歌谣，你们小时候还有什么趣闻轶事、湘谈风俗，说来给朕听听？其实也没什么，我们是穷乡，孩子们都只在沙地上、田埂旁练习写字。对，姐姐呢喜欢在晒着干花干果皮的鸡上画字。姐姐学字啊，学得又快又好，周夫子啊最疼她了。所以子夫啊很招人嫉妒。但他常说要守夫子的教诲，所以他一知道有人因为他而心里不好受，他就会费尽心思的去跟人家和好。不是要说风俗，怎么说起我来了？这个朕爱听，继续说。那我说了，姐姐最拿手的就是她的蒸饼。是啊，好特别的蒸饼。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？是粉团里加了蒜，所以比较香。快有2年没有尝过子夫做的蒸饼了。陛下如不介怀，奴婢这就去蒸饼，有叶寒叔叔还有沈家他们帮忙，很快就能好。好，你去吧。朕也想尝尝你做的蒸饼。诺。别因为他走了，大家都停下来不说了。朕真的想知道些民间的趣事，继续说。回陛下，我们小时候喜欢放竹筒灯，
拿竹做船，把愿望写在上面。这个子父最爱玩了。对，我们常玩的。可以为人祈福。竹筒灯，朕好像见他做过，上面放花瓣，对吧？没错，还有一阵儿，我们还爱玩结发。结发。参见陛下。看此发丝，有粗有细，非一人所有，是男女定情之俗。你将此物随身携带，想必它的主人是你朝思暮想之意中人吧？到底是谁？是臣数年前戍守边关时相识的女子，不过如今那女子已嫁作人妇。臣参见陛下。你可知欺君何罪？臣愚昧，未知陛下此言所指。臣万万不敢欺君。你跟朕说你与关外女子有结发之情，这是真的吗？你说结发是关外的民风习俗，这又是真的吗？你还敢说没欺君？陛下，请听臣解释。你无需解释了。此事已有证人，卫青。陛下，段宏，你为何要隐瞒朕？可知欺君之罪，论罪当斩。段大哥呀，段大哥，我们小时候乡间玩的那些玩意儿，难道你都忘了吗？这什么记性啊！差点让我们全家笑话皇上，让皇上失礼呢。正是，你说结发是关外的民风习俗，但原来中土就有，你小时候也玩过。昨夜他们说起结发之事，朕还反驳，你叫朕在人前出丑。臣实在不记得小时候也玩过这种结发游戏，心里只挂记着关外那段情缘。臣没有欺骗陛下的心，求陛下明鉴。朕知道你是把儿时的玩意儿忘了，可朕问你民间的风物习俗，不单是好奇，还真是想多了解民生民情。你若不尽不实，那岂不是……臣罪该万死。若朕就为此杀你，恐怕朝堂之上没人能活了。幸好这次只是在子夫家人面前，若换成是宣誓朝议，让其他大臣指证出来，朕可是英名有损呐。臣知罪。你帮朕安排子夫与家人团聚，朕说过要赏你，那就功过相抵吧。谢陛下。段大哥，哎，卫青，你是不是有事要问我？恕卫青直言，段大哥是否真的在关外另有一段结发情缘？当然，我哪敢欺君呢？以段大哥和我姐姐当年的情谊深厚，很难相信你会忘记与姐姐的结发之意。当时我们年纪还小，随便玩玩的游戏，怎会放在心上呢？段大哥，但是重遇至今，从未听你提起过那段关外情缘。情缘已逝，还提它做什么？若是你，你会提起吗？那天皇上问起民风习俗，我的确没想到。起初这结发不知从哪里传来，反正当时大家就这么玩起来了，实在算不上是乡里风俗，所以算是我多心了，段大哥莫怪。你放心，莫说我真的忘了小时候与子夫结发之事，即便我记得，也不会说的。虽说这结发是儿时的游戏，但谁说得准，这会不会影响皇上对子夫的眷爱？我视子夫为妹妹，任何不利于她的事情，我都会谨慎而为之。你姐姐身边多少豺狼虎豹在蹲伏，我们必须同心同德，才能抵挡他们伤害你姐姐。段大哥，
我的娇儿不会白白吃苦。如果皇后有了身孕，你和薛御医必然重重有赏，一定能成。薛御医的父亲薛琦，乃孝文帝时的名医，他的偏方，就算是40、50岁的不孕老妇服下，也能得子。既然他本领如此高强，为何一直得不到重用啊？窦太主又不是不知道，这宫中利益互有倾轧，越是有能力的人，越招人妒忌，当然就越出不了头。听起来也不无道理。皇上不让那歌姬出宫，竟然御准他的家人入宫，宠爱他到了这种地步。如果我的娇儿还不尽快怀孕，她的日子会更加难过。窦太主，请放心，以火石为阳，冰石为阴，小臣一直竭力为皇后四处搜罗有灵气的宝石，甚至置地采矿。皇后怀孕，指日可待。不知韩大夫大驾光临，本侯刚才正商议着公事，未能相迎。韩大夫别见怪哦。君侯肩负着修建建章宫重任，果真是气派了不少啊。既然托了皇上的鸿福，怎好太过寒碜，损了君威。下官知道君侯事忙，本不欲打扰，无奈受人之托，想来问君侯一件事。不知韩大夫受谁人之托，又所问何事呢？这建章宫扩建之事，是否需要征收土地？这个当然。那君侯决定要征收何地？本侯刚才正商议此事呢。来，韩大夫，请看，西北一带地大平坦，且有河西环抱，景色宜人，利于宫室。所以君侯可知道，这些地大多属于侯门氏族，而且还涉及到太皇太后之宗亲。这个，那或许可以商讨征收的细节。若是能够商讨的话，那么太皇太后的子侄们就不用下官来跟君侯说了。君侯若要收地，请收南边的农户田地吧。既是农户田地，征收必定影响百姓生计，也会影响朝廷税捐。而且，南边户数众多，牵连甚广，征收虚实。再者，地势复杂，不利于公事。下官只是来传话的，该如何实施，君侯可自行决定。至于后果，也就由君侯自行承担了。既然是太皇太后亲族之地，本侯哪会夺其所好？南方田地虽地势复杂，也许建造起来更有新意呢。君侯果然是处事果断，顾全大局。皇上将此事交给君侯处理，果真是极其妥当的。像月色一样的沉默，如雪花落在湖面融化我。寂寞的烟火，忘掉年月，让天空快乐。你是夜里温柔的颜色，静静地投影在我的轮廓，也许我让你心如刀割，等一个结果。蝴蝶飞过沙漠，
何太执着，人间的风光都看过，才领悟曾做过的是最动人的景色。你守卫在我心底，直到天地要将我们分离。你的笑脸比思念还清晰，比流水还彻底，包围我的天地。你守卫在我梦里，不让黑夜留下一点痕迹。你的心比呼吸还细腻，比春雪的清晰，触醒我的回忆。